工研院预估，台湾的银发族消费市场到了2025年，渴望达到3.6兆台币，吸引许多业者跃跃欲试。老人住宅商机逐渐浮现，以银发族为主的房屋设计要考量住宅安全，另外预测以及卧室占楼地板面积的比例也有特殊规定。金融方面，银发族对医疗长照型的需求逐年增加，他们工作一辈子累积不少财富，衍生了许多退休理财商机。旅游业也针对长照开发了定点式的无障碍行程，只要符合需求就不怕没有市场。数位三 C 则是针对银发族设计了照护机器人或者是失智专用表、智慧手杖等等。只是长照裁员要从哪里来呢？政府选择用课税的方式，每年有上百亿的经费可以运用。爱拼吃的麦克风高歌一曲，很有巨星架势。李奶奶和小霞妈妈在卡拉 OK 室里一块同乐，外头的吴爷爷玩着套圈圈，套中一个累计战绩还可以赚钱。这一张张面额500、100的钞票叫梦币，老人家完成某项挑战，例如照片辨识配对明星的名字就能换钱，兑换梦币等同消费券，可以唱卡拉 OK 或按摩。为了换奖品，老人家可忙得很。这个转1050块，10、16、17、18。认出数字还得按顺序，把手贴在墙壁上。长辈活动筋骨，不再面对冷冰冰的机器，因为复健概念已经藏在游戏里。国内光碟制造厂莱德与日本连锁日照中心梦之湖合作，引进减法照顾，200平空间仿佛游乐场，也像自己的家，鼓励长者生活自主。9点喝茶，10点切菜，11点按摩。杨妈妈每天来日照中心，第一件事就是按自己的意愿先排好课表。这里可以做面包，把亲手烘烤的美味卖给莱德员工或给儿孙享用。练书法后的作品还能义卖，用实际行动帮助弱势家庭，即使人老了也能活得有价值。长辈只要身体上不舒服，我们就想尽办法的帮他，但是其实我们是剥夺他可以生活自理的一些能力。所以我们减法的照顾就是只要他可以做到的事情，我们就不出手帮忙。日照中心照顾长者食衣住行，其中辅具的帮助绝对不可少。一张普通轮椅卡上有履带的机具，倾斜35度就能代替长者的双脚在楼梯间自由移动。行动不便的老人家，如果是住在没有电梯的老旧公寓，他不方便上楼梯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需要一台像这样的爬梯机。那记者现在实际体验看看，其实坐起来的感觉是蛮稳的。载重150公斤以下，阶梯高度必须低于18公分，改变方向时要有足够的回转空间。市面上辅具百百种，该怎么挑选？阳明大学附设的辅助科技研究中心为民众提供咨询。我们就会针对就是民众的身体状况，或者是说他的使用的环境等等，去协助他们挑选他们需要的辅具。会先带他的手在这边移动，然后再让他自己去操作看看。治疗师站在右手边，一有状况可随时按钮停止。中心里还附设简易坡道，让长者操作时实际体验。该用助步车、步行辅具或电动代步车，需求的机型这里一应俱全。另外，各种居家生活辅具、无障碍设备和个人照护器材，这里也找得到。这两个就是分别是左手跟右手用的筷子。那像这一支的话，其实像我左手使用啊，它的那个人体工学握把可以让我很服帖。举凡器具怎么用，辅具申请补助，宣导推广法规事宜，成立超过15年的阳明大学辅助科技研究中心都能提供咨询，辅助资源入口网站上线10年，累计6亿点阅人次，可见国内的辅具需求相当庞大。所以大专院校的老师其实对辅具研发有兴趣的，一方面会带他的研究团队来我们中心了解辅具，然后跟我们做讨论。那很多厂商想要开发新产品，或是对他原本的旧产品有一些认为可能是需要再改善的，那他们也愿意投入资源进来做研发。
厂商研发辅具，透过平台推广，但产品出厂前检验流程不可或缺。这里正在进行的是病床耐久性试验。针对病床，我们是加一个压力，总共做10000次。这10000次之后，我们再去看病床的结构有没有损坏。老人家长时间使用机器，就怕插头过热导致电线走火，因此产品插头得先坐上摇篮进行线材弯曲试验。经过60度摇摆和几千次的挤压后，如果电线内部芯线断裂，恐怕就不合格。像这个是掉1公斤，或是会掉2公斤。那我们测试的主要目的是看它这样子摇摆之后，扭曲之后，它会不会造成它这边的线扣里面的线会有断线或是脱落的现象。水声滴滴答答，医院里常见的抽痰机在转盘上360度转圈圈。这道防水性试验要检查产品是否容易进水。这是模拟雨水滴到这个抽痰机的表面的时候，它会不会对它产生安全上的危害。擦干机台外壳，再检查内部线路。病床或手术台经常沾染尿液或血水，透过级数较高的防水检测，水柱必须加压，水量也较多，务求检测结果滴水不漏。光是一种长照产品就得通过30-40道关卡，这一站进入高13米、长22米的电磁波暗室，转台摆着家用制氧机，10公尺外有天线来回扫描当捕手，检查眼睛看不见的电磁波。哦，那这些电磁波有可能干扰到其他的设备，我测试它辐射出来的电磁波。那另外一个测试就是说，我会从这个天线打一个电磁波给它。哦。看它是不是可以正常的操作功能。像柱子一般，铁氧金属化合物锥体被用来吸收电磁波，将空间层层包围。这些周边设备总造价高达4000万。成立近35年的台湾电检中心，为长照医疗器材检测设下高门槛。因为他们很难去，就是很主动、很快速的去避免说产品发生了什么样的问题，所以安全是第一个要考虑的，还有一个就是寿命试验。长照产业范围广，举凡照护中心、产品研发，再到验证检测，台湾厂商拓展商机，蓄势待发。TVBS 新闻连玉明、戴元丽台北桃园采访报道。